麻雀排队吃大米，台中张文慧。我家住在台中植物园附近，门口的围墙上常有麻雀栖息，一直以来我对它们没有什么特别感觉。有天突然想到真如老师帮麻雀洗澡，弹赞颂给他们听，听老师提起小动物时的那种喜悦，对比自己的没感觉，怎么差这么多？所以我开始留意这些麻雀，又过了一段时间，心想，我可以为它们做什么？后来我想到，它们会不会肚子饿了？看到它们很瘦，所以就想喂麻雀。刚开始想，小鸟应该有小鸟的饲料，本来想去鸟店问问，后来菩提到次第广论研讨班的同学告诉我，小鸟也是吃米的，于是就去买有机米。怎么喂呢？我边念六字大明咒，边把米粒排成一长列，希望它们吃东西时也有次第，从左边开始吃到右边才吉祥，希望它们下一生能够当个有圆满人生的人，能够跟日常师父真如老师学习佛法，才能得到永恒的安乐。刚开始来了20只，就觉得很开心。后来每天喂，发现它们吃的比我还要多。刚开始3天1包米，后来1天1包也不够，就感觉这样会花太多钱，心里有一些舍不得。可是后来想一想，这种舍不得也有点奇怪，我不是要利益所有生命吗？眼前只是花一点钱就能对他们有帮助，这么容易就能做到，为什么要舍不得？于是改变成1天喂3次，从20只增加到40只左右，一整排非常壮观，又好可爱。我发现他们会守望相助，也会排队，分别站在你的两侧，从左边吃到右边，还会在围墙上，排班负责观望有没有不速之客，有没有危险。只要有摩托车经过，负责观望的麻雀就会通知在吃米的小鸟飞上来。后来很多不知名的小鸟大鸟也会来吃，就觉得他们相处得很好。有时太晚喂食，或是他们已经太饿，他们就会派公关组来敲玻璃门。这样1天喂3次，时间久了，本来对小鸟没什么感觉，倒有感觉，倒会观察关心他们，常常为他们祝福。感觉自己的心变得比较柔软，会把其他生命放在心上。